侯爷，这个好吃吗？哎，下雨天吃还不错。脖子下面都晒满了，慢慢品尝最后这一个。来，再给你一个果实。哟，你还懂得闻食物。伙伴们，这里有水果吃喽，快点过来点吃喽。小编小豪懂得收藏起来吃。你不是我捡的，还可以再撒两个，留一个给你吃吧。别的小猴都是好几个了，这几只小猴刚练吃食物。兄弟，我爸和你过去捡吃吧。大一点好洗脸。手上还有一块哦。